了7个新对手，准备好了吗？未来就在眼前。 我会暗中支持你的，可别告诉别人。每一场失败都会让你的心智更加强大。享受战斗吧，朋友！我给你物色了一些新人，未来就在眼前。他不是最强的，却是最拼的。 享受战斗吧，朋友！战斗正在逐渐升温。 如此舒缓的节奏，你问我怎么着的这些随从，4个字：漏斗蛋糕。我给你物色了一些新人，大小搭配，战斗不累，用一个随从。 换一枚铸币。
想要见识我的巫毒？享受战斗吧，朋友！我给你物色了一些新人。宝石现在是稀缺资源。这个地方火热起来吧！我也不喜欢那家伙，拿好你的钱。鬼来就在眼前。要是我的话，我也选这个。去吧，从这些人选里挑一位。我也不喜欢那家伙，拿好你的钱。我会暗中支持你的，可别告诉别人。战斗过于艰难吗？重整旗鼓，再来一局。宝石现在是稀缺资源。圣地。砸烂这个场子！他不是最强的，却是最拼的。你还有翻盘的可能。
嘿，我陪你耗够。去吧，从这些人选里挑一位。我为粉丝而战。没有的尝一口。我会暗中支持你的，可别告诉别人。你的随从圆满完成了任务。想要见识我的巫毒？你现在好像可以凑成3连。要的尝一口。这就是你要找的那个。要的尝一口。进入心者。我们会发现什么样的大秘密？用一个随从换一枚铸币，这局我觉得你能赢。你的随从圆满完成了任务，优秀的战术。鲜血宝石？什么鲜血宝石？宝石现在是稀缺资源。
保持这个气势，朋友。漂亮，保持状态。好了，重新开张。我的赢面最大。去吧，从这些人选里挑一位。用一个随从换一枚铸币，入了圣地。为艾莎尔献礼。帮我把全息神经纳米压缩机拿过来。入了圣地。保持这个气势，朋友。
完成了任务。圣经在下，看看你能否保持优势。干得漂亮，保持状态。闯入了圣地。感受到压力了吗？帮我把全息神经纳米拿过来。大小搭配，战斗不累。鲜血宝石，什么鲜血宝石？我也不喜欢那家伙。拿好你的钱。圣光遗弃了这个地方。天才军团，是节奏，我为粉丝而战。宝石现在是稀缺资源。宝石，我也不喜欢那家伙。拿好你的钱。
人的时候要尽量招来。我喜欢这个选择。看看你能否保持优势。